华强北直播大军啊，月销10万台。在这里直播的每一个都是年入100万的。带你们来看一下华强北的直播大军，看到一个直播、2个直播、3个直播、4个直播、5个直播、6个直播、7个直播，还有带货的，我买个手机。这边还有这个打 PK， 这刚下播，这刚下播。哎，这好熟啊！哎，你是？我在直播，你不要打扰我。啊，不好意思。华强北直播大军啊，月销10万台。在现在这里直播的每一个都是年入100万的。这个人去年干了120多万，那个人去年干了90多，去年亏了200多。加入我们！我们台湾人应该好好学习一下，人家拼成这样子在干嘛？在那边领3万多块，回去就这样播，直接给你一个台灯，直接给我这样修。我回去坐在门口播。